尔其好党昨天在安卡拉举行人权与东突厥散人权报告发布会。好党党魁阿克谢纳女士在发布会中说：“我在此公开宣誓，赞同残酷、无异于残酷对突厥人所受压迫沉默不作声，就是施暴人的同路人。”这份报告被翻译成4种语言：土耳其语、英语、维吾尔语和中文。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飞往印度尼西亚，开启其上任以来首次东南亚之行。东南亚已成为美国和中国这2个世界最大经济体之间的战略战场。布林肯在同印尼总统举行会晤时，表达了美国对印尼的坚定承诺。他在声明中呼吁中国停止进攻行动。布林肯表示，华盛顿将继续与该地区的盟友合作，我们将继续与我们在这里的伙伴一起捍卫基于规则的秩序。该地区的国家应该有权选择自己的道路。台湾国防部近期发表一份评估报告，归纳了中共军队无力犯台的3项弱点。多位军事专家亦认为，在2025年前后，共军想要成功登陆占领台湾，恐怕不太容易。报告指出，共军正规登陆数据不足，现阶段无法一次将所有部队送上台湾，需区分多梯队登陆，兵力分散下难以取得战力优势。英国政府昨天表示，由于冠状病毒疾病变异株 Omicron 病例激增，英格兰将首度针对夜店等人潮拥挤场所强制实施疫苗护照措施。阿塞拜疆共和国总统阿里耶夫、亚美尼亚总理帕舍扬与欧洲委员会主席米歇尔举行了3方会谈，会议持续了2个多小时。阿里耶夫和帕西尼扬此前曾在俄罗斯索契与俄罗斯总统普京举行3方会谈。比利时总理德克鲁昨天表示，不会派官员出席2022北京冬奥会，加入美国、加拿大、英国、澳大利亚等国行列。外交抵制北京奥运会国家越来越多。美国上周宣布对北京冬奥会进行外交抵制，不派任何官方代表出席，以抗议中国持续在东突厥散进行种族灭绝与违反人道罪以及其他侵犯人权行为。